你这个骗子冯二，究竟这么多人想干什么？韩姑娘，由于我们昨日素不相识，导致了一场误会。但当我看到云公子的向上早遇时，我才知道我冯二险些酿成一场大祸呀。公子，那云天青和素玉是你的何人呢？他，他们是我的爹娘。你认识他们？兄弟们，少主，请受我们一拜。 就是一半。公子，这清凤阁是云天清大哥一手创办的，那么公子就是我们清凤阁的少主啊！我爹创造了清凤阁啊，可他从未跟我说过。凤儿阁主，这是怎么回事啊,啊？你先让他们起来再说。我。 我没做过什么少主、啊，起，起大家先起,起来吧。啊，谢少主。哎，起起，站起来，站少主，呃，叫我凤二就好了。十九年前啊，云天青大哥救了我们这些难以存活的人和妖，然后呢，就创办了青凤阁。青字呢，自然是阁主云天青大哥，凤、啊、就是我凤二啊。凤二。 你不会又编故事呢吧？没没没没,没丽林莎，我觉得应该是真的。这天底下没几个像云舒那样会对妖如此怜悯。天和、嗯，你把你爹请出来，看看他们反应就知道是真是假。啊，天青大哥也回来了吗？啊，我有十年没见他了，我们都很想念他呀。对对,对对对，我爹在这儿呢。啊，爹。 天青大哥不在了，天青大哥，天青大哥，哎、应该是真的吧？我感觉只有死了亲爹才会哭成这样。 没想到他们看着外表如此凶悍，但内心却如此赤诚。看来大家还真的是对我爹情深义重。那我们一起给我爹上个香吧。好。 收楚，请。 孩儿才知道你创办了清风阁，原来你救了那么多的人和妖啊！孩儿总算明白了你心中的夙愿。你放心吧，爹，孩儿一定会让清风阁变成青鸾峰一样，一个真正的人妖共处的境地。 都起来吧，谢少主。既然我是少主，那我便要告诉你们，我爹他最大的心愿，就是希望善良的人和妖能够和平共存。以后这里不能再有妖以玩游戏的方式欺负人的事情了。少主，呃，之前清风阁收留了很多被人诛杀的妖族。 所以才有此游戏，让妖泄愤啊！是凤二管理有失。从今天开始，青凤阁应该做的，就是要去化解人和妖之间的争端。我们要做到真正的人妖和平共存。一切听锦受少主安排。 快起来，让他们起来，呃，都起来吧。以后这种动不动就作揖行礼的事情不要再搞了。我爹以前在青鸾峰，可没这么多高高低低的规矩，小时候都可以直接叫我爹全名的。是少主。啊，不，嗯。